也是这个啊，他自然站立就可以，倒不一定让他往下像他说的似的，分开点腿，我腿插他两腿之间，前腿弓，后腿蹬，然后找着肚脐，找着脐以后，全眼对着这儿，脐上两横指，别靠上，啊，确切的位置应该是脐上两横指，然后这只手环抱住，连续用力快速向后上方冲击，我不真冲击，你看一下啊，嘿，嘿，嘿，就这样，啊，这样一冲击呢，必然就影响到膈肌，膈肌呢上面是肺，对吧？必然就影响到肺，他就利用这个冲击肺部，肺部的气体就有可能把气道遗物冲击出来，这个是严重的，气道遗物最好的方法，首选的方法。